大家好，今天是小迷妹形态的Yan哥哥，因为想录一首自己很喜欢的古风歌，然后是银铃哒哒的《不老梦》。等不到冰雪相拥，重饮渭水盼那一盏清泉，终究是旧梦清楚，替我将把交流和风，来世在如月明泉，也许还能到手，就别斟酌，天意总将人捉弄，怎奈何身不由己情重，与万人中把心得意相逢，刹那间彻底明通，成为我所想披靡的勇气和惶恐，别沧海多苍穹，爱若只知迎风，只烈而哀痛，诸般滋味皆在其中，韶华万转英勇，苍凉的光荣，激情凋零，深情的